首先，我们请您为今天的工作坊给予评价0到10分，您会给予的分数是？我会给8分。请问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可以提升您哪一面的专业知识？我觉得它让我对写教案有更深一层的认识，让我在设计教案的时候，我可以针对学生的需要以及目标，给予更详细的活动。首先，我们请您为今天的工作坊给予评价0到10分，您会给予的分数是？我会给你们10分啦。请问您认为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有什么亮点？这2天呢的英文工作呢，让我学到怎样我们做那个教案，英文教案，然后让我们怎样正确的准备好我们的教学，然后呢，给让我们的这个教学呢进行得很顺利，然后让学生给达到他们所要学的知识啦。所以在这2天里面呢，我获益良多啦。非常感谢你们的这个金马市公民华小所邀请了这个2位讲师来给我们这些讲座啦。请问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可以提升您哪一面的专业知识？对我来说呢，这2天的工作坊呢，提升了我在教学方面的知识。从一开始的就是编排课程还有指导我这个讲师呢，很专业的讲师呢，指导了我如何去这个备课方面的知识。再想想我们的教学目标，这是非常重要的。总之，我在今天这2天的这个课程呢，获益良多。我获得了很多，其实我们每一天老师在课堂上在备课的时候都忽略的事情。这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就是当我们在想想我们的学生需要些什么，我们在准备的过程中，我们漏了什么，遗漏了什么，这些我通通都在这2天的课程里面呢都找回了已经把以前的这些在师范学院所学到的都慢慢的遗忘了因为我们要赶课有时小孩子一些课堂上的纪律问题，让我们觉得我们要赶快，所以赶着把很多我们应该有的知识、专业知识也给遗忘了。请问您认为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有什么亮点？这2天的工作坊的亮点呢，就是一开始我还没有来到这工作坊之前呢，我会觉得又是一个沉闷的课程大老远的从这个淡边从淡边来到这边，太沉闷了，又要做一整天，还在那边想着等下要怎样打瞌睡结果意外的我精神充沛，应该说精神被很紧绷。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讲师非常专业，我们的讲师一来到，很像我回到了以前我师范学院的讲师一样，他把我们当成学生看待，所以呢激发了很多以前我们的这个脑细胞以前这个就是重新的想回去，我以前在师范学过什么东西所以第一次感受到我回到了学生年代学习了我忘记了的那些知识，所以感觉很不一样，感觉老师已经不是老师了，老师跟你一样像学生了所以今天这2天的课程呢，真是它的亮点就是老师回到了学生年代，重新的学习这是一个非常宝贵的经验。首先，我们请您为今天的工作坊给予评价0到10分，你会给予的分数是9分我们还有在改善，还需要改善的地方请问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可以提升您哪一面的专业知识？在写教案方面，我们能够写得更清晰更了解自己的教学目标，然后呢，我们要评估学生也有那方面的知识请问您认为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有什么亮点？讲师给的那些专业的这个知识都相当帮助到我们然后呢，我们校长们呢，大家都合作得愉快，然后很成功，让他举办这个活动，让所有县内的老师都受惠了。希望把这些知识呢，能够带去在教学上面呢，能够更加能够让学生得到应该得到的知识，然后教学能够很成功。首先，我们请您为今天的工作坊给予评价。那么我们很荣幸首先我们很荣幸邀请到了2位来自师范学院的讲师来给我们老师们讲座。那么这个我觉得说可以帮助到我们的老师在书写和评估方面呢的那个素质呢能够提升。那么希望我们的老师们呢可以把它
他们经这2天的工作坊里面所学到的一些新的技术，那么带回去学校，跟着呢就跟学校里的老师共享那么希望呢这个老师们，我们的英文老师可以提升自己的素质，那么间之中呢我们就能够提升学生们英文的水平了。请问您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可以提升您哪一面的专业知识？就好像刚才我说的了就是说我们已经提升了老师更深入的去明白或者去更了解在这个英文教案中和用英文的那个评估能够提升他们的那一个水平你认为这次举办的英文工作坊有没有需要改进的地方？目前为止看来都不错只是说可以的话呢，我们可以让更多的英文老师来参与，因为难得我们可以请到这个来自师训学院的讲师，因为他们都是专业的，所以老师们可能可以得到更多的知识了。首先，我们请你为今天的工作坊给予评价，0到10分，您会给予的分数是？首先我也非常感激我们的单边林茂县的学术提升委员会邀请我到来这一次的讲座工作坊。如果让我评分数是吗？我会给予9分啦还有1分我们作为下一次会做得更好可能就满10分了。请问您认为这2天的英文工作坊有什么亮点？亮点我可以看到所有的老师都在这一次的工作坊都有受益咯。在这方面，毕竟我们华小也没有一个所谓真正来自英文组optionist 的老师。那么可以看到他们就算不是 optionist 老师，他们也给予非常大的努力，还有在这2天的讲座都尽量发问，然后可以看得出来他们都在这一次的工作坊都有受益，希望他们再回到学校可以让今天学到的知识还有一些教学法就在他们的课堂上好好的发挥，好好的让我们的小朋友也一样可以受益啦。